南投县政府教育处在集集镇永昌国小举行109年度阅读起步走政府与民间合作赠书记者会，副县长陈振声代表县长林明珍前往颁奖表扬，包含蓝田书院、广隆文化基金会等单位。这次一共获赠读书箱有115箱，以1箱10000元的经费来计算，合计超过100万的价值。这一次政府与民间合作证书记者会在文昌国小乐队精彩表演中正式展开，副县长陈振声颁发感谢状，表扬20多家企业团体以及个人捐赠代表，感谢他们出钱出力捐赠图书与经费推动县内阅读推广计划，另外表扬县内推动阅读有功人员以及年度线上认证超过500本以上的国小学童四位。陈副县长表示，教育部10多年来推动国中小学生阅读推广计划，南投县是第一个配合达成一乡镇一书库目标的县市，目前已完成15个书库建制，书库内容由教授与老师推荐及审核的读物组成，适合国中小学生阅读，推动的过程中受到学生非常大的回响。今天大好日子，我们接受民间跟政府合作捐赠爱的石窟的记者会，一方面感谢我们这些赞助者在行有毅力之下，甚至于有爱心的发挥之下来捐赠我们的爱的石窟。那我们也了解10几年前，其实爱的石窟在教育部推动之下，南投县是首先完成一乡镇一书库的一个目标，那到目前为止已经有达到15个书库。那书库整个存书我们都是依照同学教授推荐的书籍来购置，所以相当符合我们学校学生的课外教学以及课外阅读的用途所以受到非常大的回响，甚至于学生也有一年阅读500本以上的书籍等于整个时间都在阅读，那也充实他们在基本知识之外的一些尝试也让整个同学更为稳重，甚至于坐得下来看书这都是非常好的现象。财团法人台湾阅读文化基金会董事吴辉煌则表示，目前除了原本传统书库之外，也开始建置新住民多元书库，同时也有英文书库以及数位书库，希望能够提供更完整的图书给民众阅读。我们现在除了一般的这一些原来的这个传统的这个书库以外呢，阅读的这些资源以外，那么我们开始也有这些新住民的这些多元文化的这些书库，那同时我们也有英文的书库，那我们也开始有所谓的数位的，刚刚所提的这个数位的这个书库呢，希望我们也大家也都能够这个与时俱进这个来利用最新的这些3C的这些工具呢，来推广阅读，这样让小朋友在一开始的时候，在很小的时候就能够利用这一些3C的这些工具呢，能够达到他们以后长大的时候能够很顺利的来使用这些工具这样，谢谢。陈副县长提到，阅读计划的推动让学生吸收学习课本基础以外的知识，也能够培养静心以及良好品德，对于社会与家庭都是非常好的现象，因此非常感谢这些赞助者平时行有余力仍不忘发挥爱心回馈社会，捐赠书籍以及经费来推动阅读风气，造福这些国中小学子。记者陈云志及其政采访报道。